有这五种表现的女人，偷人是迟早的事。之前的女人要遵从三从四德，要对丈夫从一而终，哪怕丈夫娶回家三妻四妾，女人也要脸上笑嘻嘻地表示接受和认可。在那个男尊女卑的时代，女人没办法给自己做主，只能嫁鸡随鸡，嫁狗随狗。而现在随着女权意识的觉醒，越来越多的女人开始为自己考虑，随心而为，只要自己开心，她们可以什么都做。再加上外面诱惑很多，一旦有男人对她们献殷勤，她就会落入漩涡无法自拔，最后做出背叛老公伤害家庭的事情。一般来说，女人有这五种表现，出轨是迟早的事，男人经常忽视，看你中招了没。一，智商情商低下，难辨男人忽悠。没有欺骗就没有上当，没有弱智就不会失去是非辨别的能力。然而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用一颗宽厚之心去回馈生活给予的恩泽，也不是所有人都能够抵抗诱惑，表现出对婚姻的忠贞不渝。当女人不想把丈夫当成自己唯一的性伴侣时，就会对婚外男人施展诱惑，借以来换取对方的欢心。问题在于，男人对于送上门的性往往不会拒绝，等到一切变成事实之后，谁是傻子？二，无法抵挡小恩小惠的诱惑。对于玉女来讲，对金钱、权力和利益的占有欲，往往让她的价值观和道德观发生扭曲。面对赚钱能力不强的老公和自己又赚不到很多钱的女人来讲，生活中各种各样的诱惑形同诱饵，常常让她贪婪而迷失方向。于是她很喜欢被甜言蜜语的感觉，只要男人愿意小恩小惠，女人就以为是真爱降临。只有那个男人在提起裤子回家找老婆的瞬间，女人才会发觉一切都是骗局。三，女强人士的强权家庭领导者。自从提倡男女平等以来，女人的家庭领导欲和强权统治欲被彻底的调动起来，于是交往过正，越来越多的女人成了家庭中绝对领导者。在当代婚姻中，许多女强人认为老公就应该回归到母系社会中当作配角，因此绝大多数男人在家庭中扮演角色的只是自动提款机或者只是采购员的角色，把男人当成玩物也是不少自认为可以驾驭男人命运的女人生活中的一种消遣。四，厌烦了家庭无休止过度操劳。现代社会的女性大多特别辛苦，既要像男人一样拼命赚钱，又要回家料理家务，毫无乐趣的枯燥工作以及丝毫没有尽头的家务事，常常折磨的女人身心疲惫。女人在生活中最怕两种状况，一是内心寂寞，二是身心疲惫。劳累过度就会心情烦躁，就会感到丈夫不懂体贴，内心寂寞就想找机会放松一下，身心疲惫同样想有机会放松一下，于是有其他渠道可以得到安慰，自然不会放弃。五，遇到善解人意的温暖的男人。女人面对越来越没有共同语言的丈夫，常常会有一种错嫁的抱怨，常常会后悔自己嫁人前没长眼睛。此刻如果有一个不是让自己特别讨厌的男人出现，而且还似乎特别能善解人意，能够读懂自己的心，就会产生相见恨晚的错觉。从精神出轨开始，慢慢放松警惕，并变得越来越不在乎身体出轨，为得的就是能够得到男人的安慰，哪怕这种精神和身体上的安慰是那么的不堪回首。每个人都希望拥有完美的婚姻和爱情，然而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越来越沉重的生活压力迫使原本可以浪漫的爱情世界充满了铜臭味。为此，有些婚姻在背叛的瞬间一定会被贴上纠结与后悔的标签，或许还会为离婚做最后的挣扎。爱情是不易的，珍惜眼前人，不要想着三五六七的日子，最好的生活就是稳定且行且珍惜。